本的河畔都很漂亮哦。看起来都很好吃。而且价钱都不贵。这是牛肉盖饭，在日本这个吉野家也是，就是说比较有名的快餐店，这样子。然后这个油炸食品，这个油炸食品，油炸虾，油炸蔬菜。看起来都是很美味的食品。这个有四样菜，有四样菜的那个套餐。这是日本的百元店，百元店。日本的百元店里面有很多，就是说，感觉它的价值超过100元的一些商品。